那所以哦，那今天的部分的话，成语查询的部分哦，第一个就是说，我们是利用那个网络上面的这个资料，当然你将来可以把它改一下哦。那这个资料哪边有了？网络上其实应该还蛮多的，所以你们可以 Google 一下哦，找一下相关。只是说你贴上去的话哦，假设是网页上面的东西哦，可能会有很多格式。那你贴的话，记得你可以贴到 Word， 先选择性贴上。啊，记得用选择性，只有值哦，值的话或者文字哦，就比较不会有一些它那个网页上面的格式。那你在做转换哦，可能比较不会有失败问题。好，这一点可能要特别注意。那只要能够把它放在 Word 里面转换成表格再贴过去，应该会比较容易成功啦。OK， 好，所以这一点的话，各位可以试试看。啊，当然呢，除了说哦，透过 Word 里面呢再把资料读到 Excel 之外哦。其实还有别的方法，像刚刚这个档有没有？我们是把它下载下来，到这边，你另外一个方法就是我们下载的时候，可以不一定要下载成 Word， 我可以下载成 TXT 文字档，好，比如说我把它下载到桌面好了，好像这边我刚好下载过一次，然后呢，如果我要用第二个方法，就是我可以把它利用那个什么，在资料里面哈，它这边有一个功能。就是如果说你打开 Excel 好了，它里面有个叫资料从什么，从文字档也可以的，甚至它有个什么从 Web， 你们可以试试看啊。啊，比如说从文字档，假设刚刚那个文字档我可以喂给它，我刚刚把它放在桌面上，这边有一个，它也会出现，而且甚至它会抓到编码方式，只是说呢，它会出现说，问你它怎么分隔的。那因为它是逗点分开哈，所以我们选择分隔符号，哎嘛，这边会出现逗点，你就把逗点隔开，好，然后这边其他就不要了，就做逗点就对了，好 ，OK， 下一步，然后他问你说这些资料都通通要不要，要的话，那你就怎么样，把它直接按完成就可以，资料全部下来，这样也是一个方法哦 ，OK 哈，那我开一个空白的哈，这个哈，假设，从资料里面的从档案。哦，从文字档哦，不过前提是需要是文字档哈、哦，然后找到成语，然后这边的话按下一步，逗点隔开哦，这边会隔开下一步，然后再下一，只要按完成就可以了。那你会发现他问你要放哪里，放 A1， 确定，资料就通通下了，结果也不一样，结果也是一样的哈、哦。所以啊、要从那个外部汇入资料的方法很多。哦，啊、只是说，你看，你如果第一个方法行不通的话，那你可以选择第二个、第三个，诸如此类的哈、哦。那其实可以用各种方法，反正不外乎就是把资料放到 Excel。OK， 那一样的方法了哈、哦，就是说呢，你可以把这个 A、B、C 这三栏按右键储存的格式哈、哦，就是先做什么自动换列，然后水平的话记得靠左，靠左。垂直的话靠上，反正就是一二三，对齐方式有没有？记得把一二三加上去，它就会自动帮我完成刚刚的动作了。好、哦，其实后面都一样的，就是利用这样的方式来做哈、哦。那所以呢，上，这个是刚刚做的部分。那我们在第一个是可以哈、哦、把它资料，我们刚刚用 Word 也可以用转换成表格了哈、哦，再贴过去，其实道理是一样的。我要把刚刚我做的动作哈。的一些重要画面把它截图、哦、所以这边自动换列、啊、上面这边应该是靠左然后至上、哦、这个可能在啊最后的话呢首先当然就是先把它做成那个统计的图表就是它的报表部分、啊、比如说你可以自己在针对、哦、你要找的那个资料里面呢可能哪一个字或哪一个词哦像现在我是抓字但如果你的那个你要查的那个诗里面，因为诗比较长嘛，哈，可能有两个字的，那就词频哦。现在这个是字频，字出现的频率。那如果说你是两个字以上的话，就词，那就词频。哎，比如说可能什么的月光有没有，或者是什么诸如此类的，哈、哦，就是说有一些可能词出现的次数，那你也可以去针对这些词去统计一下，哈、哦。它出现的次数，然后画成图表。那当然用的方法，我刚刚讲用康尼夫，所以康尼夫其实非常的好用，而且非常的重要。哦、那画成图表之外、哦，其他的话就是再把它做成这个查询系统，包含就是说我们有三个栏位，
所以我就做筛选成语、筛选解释、筛选例句，反正只要输入一个关键字，那它就会帮我把资料找出来。哦，筛选部分呢、啊，另外的话呢，做所谓的格式化，格式化就是把那个有颜色的部分把它画出来，啊，最后再把它清除掉。啊，清除的部分的话呢，大概就是，之前都有讲过了，所以这个部分只要把它套用上去，那我们就做完哈。所以今天的作业部分呢，就是把成语做完，然后上传到 portal。所以我刚刚在那个 portal 上面有开了一个，哦，就是刚刚做的，你就把它缴交。那另外一个的话呢，就是其中的专题报告哈。那这个部分的话呢，记得哈，要给我的东西就仿照刚刚的啦，那只是说你可能再改成其他的资料。啊，另外的话哈，还有记得哦，就是说交两个档案给我啦，一个档案是 Excel， Excel 应该要记得另存新档的话，记得存成启用巨齐的活页簿，因为里面理论上应该有 VBA， 所以记得一个是 Excel 档，启用巨齐的活页簿。第二个的话就是你的心得报告，那你就把它放在 Word 里面好了。OK， 所以一个 Excel， 那一个 Word。那 Word 的话呢，最少500个字啦。啊，当然如果你要打多一些字，不要刚好算500个字。好，500，这习字如亲嘛，一定要刚好。你可以多打一些没关系啦，当然如果你希望拿高一点分数的话，尽量就是说呢，能够在你的这个报告，这个练习的这个专题报告里面哦，看除了说我上课讲到的部分之外，看你有没有其他的想法哦，或者是其他的创新，尽量呢可以利用这些工具哦，可以把原来以前的人研究的方法哦，比较不周延的地方可以找出来，然后我们可以再补足以前人的盲点啦。OK 哦，所以请各位试试看。那今天的部分呢，把那个这个成语的部分哈，试着把它完成。另外想想看哈，这个后面那个其他的作业哈，我是比较担心你们要找的资料来源哦。记得第一件事情还是要先把它转换成 Excel。OK， 转换成 Excel 的话哈，记得就是要可能会遇到就是格式要拿掉哈，然后再来就是说要把它变成表格哦。你可以透过 Word 啦，你也可以。如果是刚好它是一个什么文字档，那你可以直接从 Excel 汇入，试试看这个部分哦。